这边的时候是完全没有下雨的，但才过了大概不到1个小时，我们看到雨间歇性的大雨是不断的降下来，大到就是记者的眼睛都快没办法张开了。泥塔扫过新北三貂角，长浪横打3层楼高，风强雨骤，宜兰也没逃过。大雨豪洒宜兰市区，柏油路被喷到一度反白，树木细枝随风摇摆，勉强挺住，但另一头的树挺不住了。看到另外一头的也是一样的，树全部都被吹翻了，而且呢，很多的这个叶子都已经被吹到歪了一边。风雨大到记者都快站不稳，宜兰的柠檬来不及收成，被吹得掉到地上。海浪一波接一波冲破宜兰大溪港口，淹上柏油路，差点灌进旁边的工厂。泥塔全面袭击北台湾，越夜越惊人。它的强度就如同我们上午说的，它有稍稍的增强一些。不过从云型的结构来看的话，是有类似眼型的结构。泥塔台风30号上午11点，暴风圈接触台东陆地，早上还长得白胖胖，下午台风眼逐渐明显，强度已达上限，风雨毫不留情，北台湾更需严阵以待。3立新闻综合报道。